是黑尼库尼斯，然后接下来评测的呢是这个 Legend Ultra 変身 X Visor 传奇版的这个 X 终端，也是前段时间在俊和屋看到的。可以看到这边写的发售价的话是3300日元，然后这个俊和屋它这边的售价是1200日元，也就是将近60块钱人民币的样子，还是挺便宜的，然后就买下来了。实物是这个样子，然后正好可以和我们之前介绍过的这个 DX 版的这个 X 终端进行一下对比。首先的话，这次的最大特点就是它的那个识别功能被砍掉了，所以说它这边的话是一个实心的，而这个 DX 版本的这个 X 终端这边呢，它这边是一个空心的一个圈，底下的话应该是一个那种 sensor 那种什么感应器啊之类的，就可以进行对那个 X 火花进行这个读取。然后造型方面的话，看起来并没有其他方面的话并没有太大的差异啊，涂装的颜色也没有什么特别大的色差。反面的话也是差不多的，包括像模具啊什么的也是没有变化的。展开来看一下，展开效果的话也是差不多的，然后这个蓝色涂装也没有什么特别大的差异啊。然后就是开机效果，新版的话颜色会更加淡一点，而且声音会更加大一点。这个 DX 版本的话是那种深蓝色，而这次的话，新版的则是变成了浅蓝色。整体来说，新版的话声音要大上很多，并且的话，这个老版的在这个开机了之后啊，会一直不断的进行识别待机模式啊，就一直会在这边响。ただいまの警戒態勢フェーズ5緊急事態。ただいまの警戒態勢フェーズ3怪獣出現。ただいまの警戒態勢フェーズ5緊急事態。然后按动左键的话，在变身前的状态下，按动左键的话，它就是这个对这个局势的危险程度进行预测，并且它这个播放的语音是随机的。然后右边。X から通信です。やあ、私はウルトラマン X だ。一緒に戦ってくれないか。よし、今すぐユナイトだ。X から通信です。やあ、私はウルトラマン X だ。一緒に戦ってくれないか。よし、今すぐユナイトだ。X から通信です。やあ、私は。之前来说，老版的话就是2段这个语音的循环播放，并且没有这个，并且的话是这个长按是没有任何特殊效果的。而新版的这边呢，开机之后左键短按的话，サイバーゴモラロードします。サイバーゴモラアーマーアクティブ。整体来说就直接进行了怪兽装甲的这个武装模式。然后长按的话，X から通信です。怪獣
が街に出現しました。是这个电子音的这个台词。ただいまの警戒態勢、怪獣出現。ただいまの警戒態勢、緊急事態。危険な怪獣です。取り扱いに注意してください。強力なパワーです。コンディションをチェックします。コンディション良好です。X から通信です。就是一些这个长按的话，就是一些这个电子音的这个语音播报的这么一些台词啊，并且这是并不是随机的，而是这个已经固定好的。短按的话就是这个虚拟装甲的各个这个装备啊，整体来说是和变身模式变身之后的这个装甲的这个提示音是一样的。サイバーゴモラロードします。サイバーエレキングロードします。サイバーベムスターロードします。サイバーゼットンロードします。ウルティメイトゼロロードします。就是这么一个5种啊，这个哥莫拉，然后艾雷王、贝蒙斯塔、杰顿，然后就是终极赛罗的这么一个5种音效啊。我很可惜啊，这次新版里面并没有收录混合装甲什么的音效。然后短按右边的话是只有一句 X 的台词。长按的话就是 X 的台词。说实话，我都有点担心扰民啊！这次新版音量确实挺大的，而且没办法调节。我都想这个按着点喇叭那个，不好意思啊，我就害怕扰民啊。日本这边这个扰民还是这个，因为是木质的房子嘛，所以可能隔音效果比较差一点。就是以上这些台词啊，并且在装甲佩戴装甲之后的话，会有一个必杀音啊。对，在这个佩戴完成装甲佩戴完成之后啊，短按的话会有一个必杀技啊，不过只能持续1次，不然然后放完必杀之后又会回到这个 X 的这个台词。然后之后就是变身模式啊。首先来看一下老版吧，老版的话本来是需要那个火花人偶的，但是懒得拿出来了，就直接简单来看一下。在这个变身待机模式下，按动左键是没用的，右键的话可以强制进行变身。对，并且大家可以注意到一点啊，就是这次旧版的话是有彩色灯光的，但是这次新版的话是只有一个淡蓝色灯光的。这个我个人其实觉得只有一种淡蓝色灯光也还可以啊，不过这个肯定是这个彩色灯光的话要来的更有意思一些。并且的话可以听到刚才这个经过了一段时间的话，它会进行这个休眠模式啊。进行休眠模式之前会喊一声 "oi" 的喊一声，刚刚也给我吓一跳啊。并且的话，这个技能的话，在这个 DX 版本里面也是有的，不过我就不演示了。然后这个。
然后暗农这边的话会随机播放台词啊。变身完成之后按右键的话，就会又再次进行变身模式啊。而新版这边的话，直接安农上面的话就可以直接触发变身音效。可以听到它这个，像它有些那个电子音的 X United 的话，老版其实也是有的，但是必须是得读那个火花人偶才行啊。像它这个刚才那样的本体直接触发的话，是不会有这个 X United 的这些提示音的。并且啊，这次的话还有一点做了一些升级的地方，我感觉就是它这次的屏幕。啊，你看就又喊了，有时候经常会把人吓一跳。然后这次的话，屏幕好像是比老版的更加怎么说呢？就是更加这个防穿帮效果，就是说那种防窥屏效果，是不是好像是感觉提升了一点？就是这个老版的话，对着光看，就是即使在它屏幕暗的时候，对着光看，好像还是能看到一些X 的这个轮廓的。这个新版的话好像会稍微好一点啊。然后在这个变身完成之后还是一样，这个几个装甲的话和变身前一样，音效差不多的。这个进入带基因模式，进入休眠模式之后，按任意键激活。在这个5套这个算是装甲音效中啊，只有赛罗的是没有必杀音的。对，暗的话也不会触发必杀音，而是直接是 X 的那句台词。并且这次好像有一个很奇怪的地方，就是这次的这个传奇版里面是没有收录那个扎勒蒂姆 Cosin 这个扎勒蒂姆光线的音效的。虽然说这个老版的需要一张卡来触发必杀音效也挺迷惑的，但是新版的这个既然没有读取也不收录，我觉得是更加迷惑的一点操作。这样来说的话，基本上就是这次这个老版和新版的这个差异对比的这么一个视频了。不知道大家会更喜欢老版还是更喜欢新版？我个人其实更喜欢新版的，虽然说它没有读取的功能啊，但实际上这个单体把玩的话要轻松很多，就是像不用再去收集一些这种卡片啊什么的，然后玩的时候也不用特意去找出来，或也不会，你看像这个老版的话，我这个上面已经有很多这个刮痕啊，这个卡片的刮痕啊，但是新版的这个因为不需要读取卡片嘛，所以整体来说屏幕还是新展展的，所以我个人还是更喜欢新版一点。
嘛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。